欢迎收听煮茶品读。生活里没有书籍，就好像没有阳光。感谢您的点赞和关注。今天和您分享散文。人生是一场漫长的苦旅。一，漫漫人生路，苦乐相依，悲欢离合。悠悠岁月情，晨钟暮鼓，夕阳皓月。寒来暑往，几多感慨，几多情怀。人生的滋味，纵有千回百转，绕柔肠。人生是一本引人入胜、耐人寻味的书籍，书写着艰难困苦、世态炎凉、人情冷暖、善恶美丑。正如花田半亩中所说，生命中我们都接到不同的剧本，有的平淡，有的浓烈，有的是笑，有的是泪。不管怎样，我总要演好，直至落幕。走在苍茫漠上，人生的道路漫长而曲折，游游历历间已走过半生。漂泊在俗世，每个人的生命轨迹和所处的生活环境不尽相同，命运的走向也是千差万别的，但无一例外，生存的艰辛、立业的不易、情感的伤痛，却是人生在所难免的苦旅。走在冗长而复杂的人生旅途中，总有很多不同的苦参差着。寒冬依然奔波在路上，冷风刺骨的苦，十年寒窗苦读，学习的苦，工作没进展，焦虑的苦，无人理解、无人关爱的苦，每一种苦都像藤蔓缠绕在心上，压得人喘不过气来。然而，有些苦是甜的前奏与兆头。兵来将挡，水来土掩，苦有时只是一种感受，只要摆正心态，再大的苦难也能迎刃而解。但苦过、累过，就会有苦尽甘来的那一天。二，没有谁的人生是不苦的，不要怕吃苦，苦才是生活，是人生的本来模样。要知道，苦才是通往成功的栈道。常言道，吃得苦中苦，方为人上人。一个人若没有准备吃苦的心，就没有成功的希冀。古今中外，但凡成功者，都是吃过常人难以承受的苦，默默承受着常人难以忍耐的孤独与寂寞，从而经历了抽丝剥茧的痛，照见了生命里的曙光。人生路途多劫，凄风苦雨，烦恼忧伤，爱恨别离，每一种苦其实想开了便不是苦，只是人生的历练。不要自我设限，不要杞人忧天，心存正义则天地宽，心有狭隘则苦不堪言。世事无常，纵有千难万苦，都是人之常态。与人不必斤斤计较，遇事不必钻牛角尖，与心不必苦苦纠结。人生中也裹挟着千丝万缕的财富名利与情感纠葛，使人进退两难，使人心泛黄连。然而只要心如明镜，分得清明暗，理得清弊端，就不会陷入泥潭，走出命运的桎梏。人活一世，唯有看淡得失，看清名利，心境明朗，方觉人生的甜。倘若沉浸在苦难中，怨念丛生，浑浑噩噩，不能自拔，那么无论多么明亮的太阳，也无法消除阴暗。人生一念天堂
一念地狱，放下心魔，卸下沉重的心理包袱，无论人生多么苦楚，亦应有苏轼笔下一蓑烟雨任平生的潇洒与坦然。三，大千世界，芸芸众生，在生命的长河中走过风月，走过寒霜，为生活艰难跋涉，披荆斩棘，努力拼搏，一路留下足迹，一路洒下汗水。假以时日，走过了荆棘弯道，走向鲜花丛生的坦途，终会迎来成功的喜悦。你一定会感谢曾经努力的自己。天下熙熙，皆为利来；天下攘攘，皆为利往。生活平淡也好，富贵也罢，终是生命的过客。有些事需尽善尽美，有些事则不必太过苛求，免得苦了自己，丢了初心。人生如海上波澜起伏不定，时而风平浪静，时而波涛汹涌，难定航向。唯有静观其变，方能化险为夷。人生事不如意，人生情不久长，人生梦需酝酿，愿来日方长，岁月静好，期人生无恙。人生路上沟壑丛生，穿越岁月的山脉，踱步长长的林荫碧伏，走进岁月深处，繁华落尽，手处荒凉，独品人生悲欢离合，独尝人生苦甜。四，生而为人，总以为人生是幸福而美好的。然而，千帆过尽，终会明白，人生不过是一场漫长的苦旅。苦是生命的本质，是人生的必然。重要的是，要怀有一颗苦尽甘来、自得其乐的乐观心态。花开一季，人生一世，一场花事，花开花落间，有精彩纷呈的惊艳之美，也有百花凋零的残败荒芜。一场人生，踽踽独行间，有艰难险阻的恶仗，也有幡然醒悟的明朗。生命就是一次成长，一次历练，一次完成自我绽放精彩与思想觉悟升华的修为。修为即生命在成长中一点点进步，在进步中得以历练，在历练中延续生命的本质，不断完善自我，转化思想，完善人格的一种生命的蜕变。人生路上，愿你将一番番苦痛化作前进的动力，不断摸索，不断进步，从而化苦为甜，抵达生命中温暖的港湾。谢谢您的收听，如果您喜欢的话，请您关注我，也欢迎您到评论区留言。下期再会。